缘起。 怎么会这样？自从你涅槃归来之后，小神君就这么一直撑着。如今他神元耗尽，肉身消散，仅靠着元神间的混沌之力才勉强化形。也不知道这样，算不算是活着？都是为了大泽山。混沌真神的神力虽然可以重聚仙元，但是想要复活大泽山所有的弟子，这点神力是微不足道的。生老病死乃三界自然之法则，就算是神，也没有办法轻易去打破。当初小神君初登神位，用掉了9分神元，耗尽心血，才重聚大泽山所有的仙元和仙脉。 主人，你没事吧？此阵虽成，但以神元蕴养仙山还需1000年。在此1000年间，不能出任何意外。主人，我最大的罪过，就是因我种种，害大泽山覆灭。可他却舍命换回了所有人，弥补了这个罪过。大泽山重生之日，也就是阿英重回3界之时。所以他本就算好了。那个时候，魔族动作越来越多，您又成为了众矢之的，小神君恐怕难再护您周全，所以才顺势下令将您软禁。即日起，将阿英禁于司兵殿，此后禁足青池宫不得再入仙妖2界，直至大泽山重生之日。与其让他对这3界失望，不如让他对我失望吧。更何况，纵然我想保护他，
我又能护他到几时呢？我也确实后悔过，他不过是一只逆天改命、逆天而出的水灵兽。若不是我当初在禁锢之中偶然将他孵化而出，这一切他本就不该面对。不如让他忘了一切，去了青池宫，那里有母山设下的护山大阵，还有你的照顾，他定会无事。说他是我的劫难吗？或许我是他的劫难。让他忘了我，重新开始吧。我现在只想他好好活着，怎样都好。他根本就没想把我用尽于此。诸事难料啊！没想到，您又为了小神君闯入了罗刹地。当时小神君对阵云敌，神力早已难支，而我尽快让仙妖两边赶紧退兵，后宫不敢生想，也才更难护您周全。以阿英现在的仙力，无论他体内是否有魔，都会在9天玄雷之下烟消云散。你们到底要做什么？你们难道非要置他于死地吗？我愿意受9天玄雷之刑，以证我清白。阿英，冤气神君，阿英将火影从锁仙塔放出来，造成今日罗刹地惨案，是阿英之错。请神君降下玄雷之法。我那时候为何偏偏不动他？我根本不知道他有多为难，我还让他亲眼看着我灰飞烟灭，让他孤单等待1000年。待我涅槃后，我还如此冷眼待他。花间执手中线，9分神元救了大泽山，可还有1分，为何会这样？主人许你1000年，最后寻到你仅剩的那1分仙元已经快要散了，所以主人他才用他最后1分神元。许人有无生机，求你放弃吧。神力救不了他，我便用我的神元救他。不行，主人，这是你最后1分神元，你若击出，将性命难系啊！主人，主人，阿英是被我害死的。若是我没有办法让她活着回来，我有什么脸面苟活在这个世界上？是谁说的死生永不相恋？我用沧海浇灌枯萎，星辰染过桑田，重铸爱的画面。是谁说过花叶永不相见？是谁说的死生永不相恋？我用血泪抹去因为我桎梏的遗憾，奔赴你到方宇，你为何在这儿？你怎么了？你骗了我们所有人。你说要找到所有人，大泽山山脉才能重启。可大泽山已经好好的，所有人都回来了，我也回来了。这是你拿命换来的，所以这就是你告诉我的两全之法。对不起。可我能怎么办？
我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你离开，束手无策。不是的，你什么都不要做，我会努力想办法。找了你那么久，好不容易把你找回来，好不容易把大泽山的大家找回来，我会想办法好好活下去的。我也不想走，想一直陪着你。我用血泪抹去离别，只顾的遗憾，奔赴你到永远。我会救你，我会去找办法。大人，这个不能扔，不能扔，这个不能扔。哎，您看就好了，看就好了。哎呀，伏魔大战之前的古籍，肯定有祖神塑神的记载，一定能找到救元气的办法。之前的文卷为何都没有了？哦，回凤凰，空缺处都放有竹牌，应是被人借走了。小仙也不知那些书卷何时会归还。借走了啊！之前在文娟库就说被借走了，如今在藏书阁又是被借走了。哎呀，哎，老夫的藏书阁，看书乱扔，这是陋习，陋习，你知道吗？文曲星，上古时期关于神诞生的那些古籍被谁给借走了？这老夫又不是天天盯着藏书阁。这哪能知道啊？对了，今年人界科举考试又马上开始了，新科的状元，我投骰子还没有投出来呢，先走了啊，走了。不成，放开我，快放我下来！君子得荣，斯文而贤呀，快放老夫下来！我最后再问你一次，伏魔大战之前的古籍上哪儿去？你若再不说，我不建议一帮烧了你这藏书阁。哎，父皇大人不要冲动。老夫说，是长雀大人。长雀。凤凰，您怎么来了？果然在你这儿，袁启让你这么做的。他知道我会去查，所以把有关的文卷全部藏了起来。你们在隐瞒什么？还是说，你们已经知道要如何救他？为何不说？只有将元神池中的池水蓄满，小神君才可以重聚神元。但是每位神君开启元神池，就必须让自己心爱之人献出自己的本源作为献祭。当年颐和真神为救帝卷之神，不惜献出了自己的混沌本源，才开启了元神池。真神乃受天地之供养，只要神元未损，便能存世。想要救小神君，必须凤凰献出自己的凤丹才行。但您不懂真神，失去凤丹便会消亡。小神君正是知道这一点，所以才让我将所有的文卷偷偷藏起来。他说，绝对不能让您知道半点蛛丝马迹。我们都想救小神君，但也不想看到您受到任何伤害。所以我去偷偷翻阅了小神君让我封存起来的文卷，想从中找到一个更合适的办法。
但是现在我根本不知道如何是好。如此倒简单多了。凤仪，怎么了？怨气，你隐瞒了所有人，牺牲了自己，复活了大泽山。最后一份深渊也为了救我，你需要我的枫丹，我难道会舍不得吗？你别听他们胡说，我不要你的枫丹，我好得很。好得很。元神剑，你说，他还能撑多久？以残存在我剑身上的混沌之力，元神剑，说，只怕不足3月。我可以救你的。凤仪，我好不容易才把你找回来，我知足了。1000年前我失去了阿英，1000年之后，你忍心让我失去你吗？可我怎么忍心失去你？小神君，红绸姑姑，怎么了？发生何事？凤凰殿下，红绸深知从前做错太多，但凤凰和神君未曾追究，令红绸愧不敢当。今日红绸无论如何也要说出一件神界禁密，来弥补往日之过。日后，就算颐和真神重罚，红绸也甘愿。神界禁密，姑姑起来说吧。其实，要想让小神君重塑神元，除了凤丹，还有一个办法。有一物可替代凤丹开启元神池，那便是开界元晶。此物乃祖神为开辟各界时留下的根本，它无根无凭，不具武灵属性，却可以吸纳万物的元气，蕴养为仙。所以，只要在开界元晶上附上殿下的凤焰，它便可以吸收殿下的本源之气，加以蕴养，便可以替代凤丹。开界元晶在何处？这世上唯一留存的一块，乃祖神为封印冥起，开辟九渊煞域时产生的，所以那块开界元晶就在九渊煞域之中。凤仪，神君，凤凰，末将一直在警戒北海。就在刚刚，玄池的弱水洞中突然出现了浓重的魔气，末将等还未来得及禀奏天帝，不少兵将便被魔气吸了进去。听到了吗？此地完全被魔气浸染，太危险了。此处等我。凤仪，开界元晶和我的枫丹，你总要选一个的。总有办法的。你先别冲动，好吗？只有开界元晶能够救你。此行我必须要忙。凤仪，元神剑，小凤君，凤仪，父臣，凤仪，别去。至少不是现在。如今之弱水洞已与九渊煞域合而为一，若我们轻举妄动，很有可能会让九渊现世。你还记得，我与敖哥说要找到封印九渊的方法。我如今已有发现，等我确定，我们再去找那开界元晶也不迟。我会找到办法。何况不是还有3个月的时间，我撑得住。好，
让我们再想想办法。好。原来是要带我来这儿，真好啊！一切都没变。是因为有你，才会恢复生机的。所以你让浮尘拉着元神剑去喝酒，把我单独叫来这里，就是为了看看。此前你在大泽山的时候，便就喜欢吃吃喝喝。我也与你说过，想做什么便就做什么，怎么舒服怎么来。酿豆腐、酱肘子，还有这梨花酿，没想到千年之后还能喝到你亲手酿的。这是人界好玩的玩意儿，叫皮影。他会讲述一段故事。你看，望春之下，一颗泪结羁绊。半株朝暮更迭，四季轮转。华年如梦，风起尘埃，思念尘埃。这就是人间的皮影吗？笔墨浓淡，我去。往事成漠然，却已碰过往情的幽暗。这酒。梨花酿下次再与你喝，这酒是百日醉。为何？我知你不想让我去涉险，但九渊煞域，无论如何我都会去的。元气，这些年你做了太多，剩下的事情交给我来做。别去。花开，花谢在宫上，与你手岁岁朝朝。哎呀，我可是费了好大劲儿，才把元神界那小子给敲晕了。哎，你这会儿来幽冥界做什么？哎，风言，我是来找修言的。他亲历了7万年前的伏魔大战，又亲自叫冥器给封印。如今他一半的内丹所化之心就在九渊煞域之中。开界元晶之事，他应该是知道。如今九渊的结界愈发脆弱，我们想要进去倒是不难，难的是如何保证进去之后，结界不会因此而破裂。一旦破裂，又有什么办法能够封住九渊？修言曾经以冰解之法修复过九渊结界的裂缝，他或许知道一些。这是修言的手札，所有重要的事情，他一定会记在上面。封印九渊煞域之法。以前昆台所诞生的神君本源未继，可重新弥补结界，再取真神神元为锁，便可加固封印封禁九渊众目。真神神元，
难怪青灵千年前一定要去缘起的深渊，可如今缘起他……现在的情况是不是对我们很不利啊？要乾坤台锁诞之神的本源，那就来取我的。虽然比不上真神，但只要能多封你魔神一日，只要能救出秀妍。 竟敢给我下套！元神剑，看我不把你劈成柴！疼！我身上那些好的不学，这些灌人百日罪的坏手段，学的倒是挺快。缘起，还好我了解你，特地叮嘱元神剑，若久不见我，便以感应寻来。 这一次去九渊，不仅仅是为了救你，修言也在里面。你与修言守护了我们这么久，这一次，我们是一定要去的。修言之事，元神剑方才告诉我了。现在又有敖哥助你，我也拦不住你。既如此，一起冒个险吧。混沌之初。 这世界本为一体，祖神不想这世间过于寂寞，便取了神界的一部分，化作下界。此时下界还充满着混沌之气，于是祖神便将混沌之气分为了现在的仙气、妖气与幽冥气，再以三界之高的地气为始，铸成界碑。自此三界气息分明，互不干涉。从此三界诞生。 分体而已。仙气、妖气、幽冥气，本就是混沌之气分离而化。若是三气合一，也是混沌之气。没错。只要将三界的界碑撤除，三气合二为一，即便没有真神神元，依然可以封印九渊。幽冥王，这便是我寻得的办法。你乃是幽冥之主。 至王印，便能移除界碑。这确实是三界诞生至今都未曾发生过的大事，它会让幽冥界气息变得混乱，幽君无法修炼。不过这万年来，我作为这幽冥之主，威严肯定压得住，但是仙妖两界就没那么容易了。仙妖两界我自会想办法，只要你同意，倒是等我消息。三界同时撤除界碑。 只需1刻钟，便能让三气合一。我相信你。当真混进了几个入魔的妖。魔族就是看出了你们对妖皇的不敬之心，所以才趁机分化你们妖族。你们都被利用了。 我等日后定诚心听命于陛下，绝不敢再起二心。望陛下腰后宽恕。望陛下腰后宽恕。罢了罢了，念你们一时糊涂，本皇就不追究了。以后可得好好听本皇和妖后的话，听到了吗？是。 还以为你们是因为我段位特意来探望的，原来是来借徽记的。想的可真美，事关重大，借还是不借？拿去。反正我最想得到的已经得到了，小小徽记算什么？这妖皇此次也是有惊无险啊。多亏燕爽赶来相助啊。你的段位也是为了我。 如果不是因为我，就不会有这次麻烦。行，既然麻烦都解决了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等等，干嘛？
那个你刚刚不都拿了婚书吗？不就是张白纸吗？不信你自己看。白纸。我是看你遇到麻烦了，所以才随口撒了个谎。谁要嫁给你这个丢人的家伙？啊？走了。哎，叶爽，叶爽，你别走啊！你刚都公开说要与我成亲了，你怎么能不负责任呢？红衣怎么那么厚脸皮啊？哎，你也看到了，我就是又弱小又无助，特别需要你的保护。你要是不管我，他们再来欺负我，我可怎么办呀？那你就被欺负好了，我哪有什么闲工夫管你啊？真的？不然我跟你去英族，反正缘起都能入赘，我更加没问题了。哎，叶爽，嫁给我好不好？我本不想强求，但刚才看到你来，我知道我心里无论如何都放不下你，所以我改主意了。我就是要强求，就是要和你在一起。我已经错过1000年了，我不想再继续错过了。余生的日子，我一定会尽全力对你好。你认真的？对天发誓。你这是答应了？哦，我的妖后大人！下来！哎呀，回你干嘛呀？我都想好了，等我跟你父王提完亲，我们就办一场最盛大的婚礼，压过缘起和凤仪那场。妖界有人反对也没关系，我娶的是鹰王，能打，谁不服就过来打一架。就知道打。我答应你了吗？这事我做主，就这么定了。时光悠悠，我还在为你守候。你们俩怎么？你们在人间不也经常打扰我们吗？走了，你们继续。走吧。你给我站住！真好，我们4个好久没有这么轻松的在一起了。等日后所有事情都平息了，我们倒是可以经常在一起，听听风，看看雨。如今我们妖界、幽冥界2大宝物都已拿到，只差天地喜了。明日我便去找师尊，请天地喜，届时3界气息合一，混沌封印9渊。但如今华叔晋升魔神，下落不明。华母又曾说过，他要得到天界，我担心华叔会对地喜出手。天地喜只认天地，并非谁想拿就能拿得走的。也是，但我们还是多加小心。都已经来了，还犹豫什么？是有急事找我吧？师尊，我们想借天地喜封印9渊，是缘起的主意吧？姑姑，若真如古书上所说，这个方法一定有效。你想打开3界界碑，用3界之气合成混沌之气，然后用之镇压9渊。没错，这主意很大胆，却值得一试。只是地喜如今已不在我手中。地喜不在，
弟媳已自动归位回九宫塔之中。你们想要拿到弟媳，唯有成为下一任天帝。那我便去争一争天帝之位，去九宫塔里拿到天帝玺。黄奕那边都布置好了。他带妖军绕离风岭入的仙界，这样不会被发觉。现在伏兵西侧，到时与我们合围，一起阻断魔军。天河老祖，他怎么会来到这里？修炼了几万年，离飞升神界总隔一线。于是我便想，也到这九宫塔中去看看，凑凑选天地的热闹，没准儿倒有所顿悟。参见凤渊天帝。无任天帝，1000年有余，忝居不公，甚为惭愧。今日召开新的天帝大会，就是要为仙界选出一位称职的天帝。后面的3位仙君也请上前吧。我这便退去帝位，谁能够闯过天关，拿到帝玺，便是新的一任天帝。无论何人成为新的天帝，都需谨记，世世为仙族朱门，念念顾3界苍生。仙霞散，塔门拍。请入塔吧。为何魔君还没有动静？难不成华叔他们另有计谋？他们到如今还没有现身，只有一种可能，他们已经假扮身份，混入九宫塔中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跟随凤隐进去的3个仙尊中，有华叔假扮的？这九宫塔乃是天帝诞生的地方，他们能进入其中而不被发现魔气，必然是用了什么了不得的法子。万一山主交友颇广，假扮他很容易露出马脚。难道是天河老祖或者玉匣子中的一个？我们要不要围住九宫塔？不可，九宫塔已经关闭，我们现在过去只会打草惊蛇。放心，华叔不会孤军作战，魔军定会在恰当的时间攻来，我们守在这里就是最好的选择。凤仪，千万小心。为何这往上走的云阶无穷无尽？小师姑，小师姑。阿英，阿英，过来呀！这么久没见，你去哪儿了呀？你可来了，
若不是让青鱼去找你啊，还真找不到你。你呀，一个女孩子，没事少往禁谷跑，有很多凶兽，很危险的，知道吗？危险的是那些凶兽吧？这丫头成天凶巴巴的，那些禁谷的凶兽见了她跑还来不及呢。怎么了？我就随口一说。你盯着我干嘛？阿金，师尊。你又欺负小阿银了？我没有。还说没有？小阿银的眼圈都红了。小阿银急着找你来，就是想告诉你，从今日起，你便是我东华的关门弟子了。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！没想到有一天我也有小师妹，以后我也是师兄了，太好了！师兄的样子，太好了！是啊。阿银，这剑穗啊，今日便赐予你了。我来吧。来，小师兄，授你剑穗。怎么了？不乐意啊？乐意。我乐意再见到师尊。师兄，大泽山，但我不能沉醉于此。你便是梧桐岛的凤影吧？前辈是青琼。青琼仙尊，听闻您在游历四方，为何会在这九宫塔里？选天地是大事，这九宫塔的第二关望心镜，又需要一名精通幻术的仙君把关，我就只有回来帮忙了。丫头，你是如何看破幻境的？贤善师兄向来敬礼数，自然不会让阿静夺了剑穗。阿静敬重师尊和贤善师兄，也断然不会夺那剑穗。哦，只是如此。的确不止如此，是因为眼前的画面太过于美好，但我心中却只有难过。当时还没有想起来，不过当我听到他们叫我小蛇姑的时候，那一刻，大泽山湮灭的画面似乎又浮现在眼前。所以我不能再沉浸在虚妄的美好中。大泽山只有一处，它生，是我的山门；它亡，亦无法替代。此时我要做的，便就是让这三界不再受到大泽山那般的磨难。很好。你过关了，若做了天帝，要记得这份初心。
去吧。林峰，发生了何事？魔族昨夜攻入了万夷山，华叔杀了我爹，还夺走了万夷山的至宝万幻沙。那万夷山主就是华叔假扮。万幻沙可唤形、化气，隐匿之法3界第一，没人能看得出来。有了这宝物，凤隐未必看得破华叔。我们怎么办？九宫塔一关，现在没有人能进得去。看来，来到此处的，就只有你我2人了。那就是天地喜吗？正是。我与万夷山主有过几面之缘，如今争这天地之位的，也是你我2人，甚是有缘。既然如此有缘，倒不如请殿下先试试看，能否拿得下地玺吧。自然。不过我听说这天地玺择主自有定数，那不妨我就先试上一试。这1000年来也毫无进步，还是如此耐不住性子。你是如何从万幻沙下认出我？你们一个是神君，一个是凤凰，出身登对，心有灵犀。你们这种出生便是高位的尊者，前有坦途，后有退路。自然可以云淡风轻，无欲无求。可你知不知道，我仅仅做到不输别人，要付出多少心血？像我们这种平凡之资，一旦输了，又是怎么样的后果？你知不知道？你恨旁人出身尊贵，而你呢？一出生便就是孔雀族公主，仙界第一美人，身君上居巅峰。还做了1000年的代天帝，转过头来却打压不如自己的仙君，此等还不算是卑劣。华叔，劝你就此回头，莫要执迷于他年。等我拿到地玺，将这天宫改为蓝风的灵堂时，再来问我要不要回头吧。
是魔气。在三界中来去自由，是名气。我们跟上9月份。走。这巨妖幡为何会孤零零地落在这里？因为真魔之气已被我取出，自然就没用了。林启，不，那不是他的本体。你别着急，待我打开9渊，有的是时间叙旧。他在吸收那些被镇压在这里的魔气，他要让本体现身，阻止他。缘起，你果然聪明，可惜太晚了。三界的空气还是这么好闻。把他逼回去。借一身锋芒，谁能阻挡？但世事无常，三业合一，爱恨之狂。听说何必去忘？若疯狂，若遗忘，能当作梦一场。不知轮回，皆他不去模样。不曾跌跌撞撞，历经风霜，如何敢想抗？总归你要故事讲一场。不曾轰轰烈烈，故事跌宕，如何算得疯狂？回首，天地间一片苍茫。三气合一便是神界的混沌之力，你逃不掉的，明启。你死到临头，你还笑得出来？我笑的是你，敖哥。你可知道，萧炎此前冰解封印9渊，若不解开之前的封印，又加一道新的来封印我，那萧炎将会跟我一样，永远出不去。若你现在终止手中的封印片刻，萧炎便能借这一瞬逃出去。你不试试吗？敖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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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清醒一点。敖哥，敖哥。
出去吧，你们自由了。袁神剑，你愿意陪我吗？三界阵法已毁，你区区一个空窍，何必过来送死？三界仇，有我最爱的人，我不会让你毁了他。元神剑！竟然献祭了自己的混沌本源！
萧神君，阿静。我们回大桑山，好不好？我现在就回大桑山。我这次真的没有别的选择了。没能陪你走到最后。 是我的错。师子，救救他！救救他！救他！元气献祭了自己的混沌本源，封印了九渊。他身为混沌之神，本源消散，神格难存。 你帮救他，救他！混沌本源没了，阿静她不能再复活了。 云托风雨，为雅看繁星铜镜之下，几途轮回挣扎，地图断肠无人能答，如荒无尽落晚霞，是小说回到我不肯放过一面。 月华盛沙，浮沉悲欢都笑纳。我四肢满身光华，解开谜底，开天地的造化，绽放出。你们快走，不要连累你们！什么叫连累？解救元气也是我们的心愿。区区雷劫而已，老子又不是没领教过，我们死不了，你也不准死。心头几道
人的万般魔障，激发我痛快印象，总是我心如霜，对你曾牵挂。凤隐，缘起是本尊唯一的骨血，本尊若能救他，又岂会走到今日？你尚未进世，到不了神界。我以为这囚禁你7万年的煞域，你应该避之不及才是，竟会来看我。怎么？难道你离开后才发现十分想念老朋友，想回来与我作伴？魔神，还记得我们曾经打过赌？你说天命不可违，无人能阻挡你重出九渊，统一三界。可最后你失败了。你还说缘起无法辟邪改命，可当他1000年前用神元救凤影时，就早已铺垫好了传奇。这2个赌，你都输了。没想到，你内丹重聚之后，不仅神力恢复了，就连翅膀也硬了，特地跑来嘲弄本尊。魔神会错意了。我这次来，是希望你能支付你的赌注。你想要什么？救缘起。你难道忘记是谁用神力重新将本尊封印在这儿？混沌之神，乃本尊克星。我杀他都还来不及，又岂会救他？我知道，你将一切选择都归为命数，认为魔天生就应该与万灵对立，为天地所不容。但是你忘了，魔也是祖神用混沌之力创造的。既然众生平等，那魔理应与万物平等。你将一切的选择都归说为天命，可事实证明天命是可以改的。火凤历来是一灭方有一生，但凤师用自己的牺牲，为火凤一族换来了命数的改变。而凤隐的命数，本是与爱人永不相见，但他死后，仍旧附身为阿音与缘起相伴。缘起现在虽然身陷劫难，但只要魔神宁肯伸出援手，他终将能够回来。到时也可以再次证明，天命并非不可改，一切都是选择。就算缘起天命可改，与我何异？颐和真神，如今也在等您松口。凤凰，小神君已经不在了，而我跟红绸也要即刻返回神界。您要保重好身体，节哀。你们要走了，缘起缘灭，终有一散。小神君毕生守护的下三界，就托付给您了。缘起，缘灭，他用尽全力想护住的下三界，我会替他守住。
启禀陛下，因仙妖幽冥3界100年来逐渐交好，36洞府的仙君联名请愿，希望在罗刹地设置驿站，方便3界贸易往来。好。禀陛下，妖界使者献上灵宝万件，祝贺您今日即位。妖族使者不辞辛苦远道而来，好生招待，切莫怠慢。谨遵谕令。当年阿英一心羡慕神生漫长，却不知永世所爱的漫长一生，才是世间最残酷的刑罚。陛下，幽冥界使者邀您去紫月山，还自称是您的故友。故友？他说他叫修言。内丹重聚，恢复了半神之力。幽冥王这7万年的努力没有白费。为何约我来此？因为这世上唯一能救缘起的人在这里。我的老朋友，你为何不借此机会逆天改命，重获自由呢？我生来便是魔神，与3界对立，祖神定我为恶。若天命当真可改，那我又何妨一试呢？世间万物相生相克，缘起神元尽散，现在唯有魔神本源，才能帮他重塑神格。待他神格重塑后，颐和真神才能用混沌之力为他续上生机。我说为何颐和真神不肯救他？原来只有明启可以救他。魔神真的愿意救缘起？老朋友，你与缘起虽花叶不相见，但阴阳可共生。修言说的转机，本尊突然也有了兴趣，试试又何妨？你曾经有一世在人间历劫，神元尽散，本应灰飞烟灭，但缘起为你渡了一分神缘，助你涅槃重生。但是没有想到的是，那一分神缘也可以救他自己。我寻遍了九州八荒，都不曾寻到，不曾相你也知道在我的身边。幻念如梦，风起尘埃，思念尘埃。笔墨浓淡，往事成了然，却已红过往情灯幽暗。昔时旧容颜，昔时余回首，
之前。看杯将轮转，看三生不还，叹此路迢迢心意相伴。愿一生圆满，盼来世情长，盼花开，花谢在宫上，与你手岁岁元气。朝朝。阿英不用担心，这是缘起的混沌本源，需要回到元神池休养。他得要多久才能回来？世间万物的生灭，不过机缘二字而已。镇魂塔之中，有一丝缘起的混沌之力，如缘起复生，镇魂塔便会有反应。混沌之神，似万物而生。若能将镇魂塔之中的混沌之力带去吸取万物的灵气，便可加速缘起的重生。只要有一丝机遇，只要有他回来的可能，我做万事又有何妨？秀妍，我要求你一件事情。免礼。谢陛下。传本君谕令：即日起，传位司生神者敖歌，已成祖神之志。今三界和平，众生和乐，乃世间幸事。望我族同胞珍惜福泽，共同维护三界和平秩序。参见陛下。原来这就是妖姐，我刚……能不能小点声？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！我们仙妖两界关系向来不好，你的治愈灵力又那么稀有，小心一只妖跑出来，挖了你的内丹，吞了你，听到没有？你就跟我走吧。哎呀，走走走，前2天才去过，就在那边，挺近的。哦，前那儿是吧？对，走，那儿有好多好东西呢。是吗？你听说了吗？隔壁兔子窝竟招来一只小仙君做赘婿，那模样可真是俊俏。据说这小仙君呀，本是只玉兔，觉得天宫无聊，下凡游历，以为兔子窝有趣，才决定入赘的。时隔数千年，仙妖终于破出了隔阂，我们又可以在一起修行了。是啊，咱们以后可以一起切磋修为，把酒言欢了。
如今仙妖并起前嫌，友好往来。现阻拦妖界，无需再用画心笔遮掩真身了。这是仙妖两族的和睦之气，多想你快些回来看看，看看如今的太平盛世。人间沧海桑田，瞬息万变。你我从前走过的街市，早已了无痕迹。但是那些我们喜欢的事物，竟一代又一代的流传着。我跟人间的大厨学了绿豆糕的新做法，我盼着你回来，做第一个品尝者。这是团圆之喜的灵气，我何时才能感受到这份欢喜？何时才能不这么孤单？
一拜天地。二拜高堂。行，夫妻对拜。行，礼成。浮尘，难得今天喜气，要不你就把酒给大家分一分吧？啊，哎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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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可是我抢来的。浮尘呀浮尘，千年不见，你可真是嗜酒如命啊！哎，要不我把这酒给大家分了吧？阿宇，来。袁神剑，你回来啦？那缘起哥哥是不是也回来了？至于缘起嘛，哎呀，我酒都给你了，你还卖关子？就不告诉你。哎，你小子有钱！就给我！下一颗泪结羁绊，斑竹朝暮更迭，四季轮转。华年如梦，风起尘埃，思念尘埃。笔墨浓淡，往事成漠然。碰过往情灯幽暗，稀释旧容颜，稀释于回首之前。叹杯将轮转，叹三生不还，叹此路迢迢心无相伴。一生圆满，盼来世情长，盼花开，花谢在宫上，与你手岁岁朝朝。
我已耗尽魔神本源，为缘起重塑神格。不知这幽冥界，可有让魔神力竭，体验人间百态，重写天命的能力？虽然没有这个先例，但为什么不可一试？那就有劳了。